很多人都想拥有豪车，但普通人眼里的豪车和有钱人眼里的豪车可不一样。普通人看豪车都是炫富装样，开车出去很有面子，而有钱人眼里的豪车那就是身份地位的象征。所以车不仅要贵，车本身还要有点特色，比如马云的座驾迈巴赫 62S， 刘强东的悍马 H2 以及靳东的红旗 L5。迈巴赫的身世也是坎坷，首次兴起就赶上了二战，战后一度销声匿迹，直到1997年才在戴姆勒克莱斯勒集团复活。发展仅10年后又遇到金融危机，2013年不得不面临停产，2014年以梅赛德斯迈巴赫的形式重回视线。只是此时已经成为奔驰 S 级的一个品牌。然而豪车终究是豪车，迈巴赫 62S 威严大气庄重，车内眼睛看得到的地方就是奢华。这辆车一开出来就知道马云的身份非同小可。当然这个车价值不菲，接近1300万。刘强东的悍马 H2 现在已经是属于绝版了，价值至少170万。车辆的长宽高尺寸为5170、2063、2012毫米，轴距为3117毫米，是一个名副其实的巨无霸。排量6.2升，匹配6档自动变速器，动力强劲，油耗更是22升每100千米。这车哪个男人不喜欢？但开得起的男人没几个。靳东的身价肯定是没有以上2位高，但他的车绝对比上2位的更加有面子。红旗 L5 这款车的销售可不简单，只会销售给政治背景干净的消费者，也就是说买之前还得被调查一番。而靳东不仅能够买这辆车，买的还是限量定制版，售价608万起步，限量生产100台，可想而知靳东的背景不简单啊。这辆车就是身份地位的证明。此外，靳东还写下旗开得胜、果汁甄选的祝福送给了红旗，同时也成为了红旗品牌的代言人。这3款车，小编是最喜欢红旗的，它是中国独一无二的豪车品牌，当然这辈子估计也是开不起了。